弄一个篝火晚会啊。哎，我觉得挺好哎，至少每一个人出一个节目，我觉得会比较有意思。好，走，你们去给他取家长，在这边，四号货架，这是四，往后面就五，这儿叫猴，好，对，可以的话就帮忙给按一下。非常满意，谢谢。那你再帮我取了。没事，5-7201是吧？没问题，5-7。好，谢谢，谢谢，拜拜拜拜。你好，2201，给，谢谢，2-3220，10-12201，谢谢，谢谢，就评价一下，可以了，谢谢。你好，2003，好嘞，这个工作干得有点机械了，还是挺累的。007。好像是二，我感觉我老走神儿。闪位第一碗，直往哪里去啊？哎，你好，你知道闪位第一碗在哪里吗？在这个外圈，在外圈。我去，在外面那一圈，不在这个街上是吧？不在这个里面，在外圈。我去外圈找一找。好，谢谢啊，不客气。闪位第一碗，糟糕，有可能走错了。哎呦，我要绕着这里一大圈啊，也忘了使用导航这一工具。咱们是服务员是吧？对对对，咱们每个桌子上面吧都有桌号的，外面这一小片这个区域，就是咱们外面的所有黄色的座位吧，都是您的，都是咱们家的。哎呦，让我辨认一下什么是黄颜色。黄啊。然后你负责这一片区域，这样的话咱们就开始工作。好嘞，好，加油。好，那我们努力吧。会点菜吗？我不太会。没事，你会写字吧？我当然我会。可是我因为我觉得你们会写一些那个。没事，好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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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吃点啥？要一个那个猪肝炒。稍等啊。再来个白灼虾，然后一个葱子，葱，一点点微辣啊，微辣，辣我都不会写了，辣啊！姐，我写的你能看明白吗？你看你能看明白？葱子，看明白了，葱子不用写，大家记葱叫倒写。哦，好嘞，啊，我好愚蠢啊。大哥，您是要加酒吗？你帮我把那个退了。好嘞。然后给我换这个。哎，换一瓶。您要凉的不凉的？不凉的。尝尝。好嘞。哎，大哥，请倒。哎，别客气。你好，几位的？四位。姐，楼上去了四位，是不是跟谁说一声？你拿着姜，拿着菜刀，你上去给他点菜。我可真点菜不行，我点菜点不利索。你会写字吧？啊。你还得听啊，哎，大哥来，哎，大哥，能点，哎，10块钱3条的，十块钱三条啊，弄两条不辣的，弄两条不辣的啊，豆皮儿10块钱一板，来两板，哎，10块钱板来两板，哎，然后牛肚，哎，来两板，哎，对吧？哥，你等会儿忘了，你稍等一下，哥，对不起，对不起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叫一个，不好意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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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得要个本儿，而且那个大哥比较不高兴，看哪个人你先去一下，平复一下情绪，别耽误你正经买卖。行，不好意思，大哥给您叫着了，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不好干，真是不好干呀、啊，姐，这慌啊，慌啊，姐呀、啊，第一个蒜泥黄瓜又咋了？点过了要催一下，楼上行吗，姐？行，来来来，哎、啊，姐，哪个是一厂的青岛？这就是一厂的，这就是一厂的，好嘞，谢谢啊。姐，你给我打个原浆。哎，好嘞，没问题。哎，好，谢谢。哎，姐，外食要一杯扎啤。再来一壶。两个，姐。哎，我们点的扇贝呢？快。哦，马上马上。姐，外边四，他有个扇贝一直在催。姐，外边7号来个那个蒜泥黄瓜。姐，你外边5号要2份花生，把你好了吗，姐？
给他快点吧，姐吹好几趟了。姐这怎么打？我能自己弄吗？姐这牌搁哪儿？姐这是哪桌的？姐所有的都要收进来吗？姐这个放哪儿了？姐我有一个问题，我们好愚蠢啊，这个好多知识跟不上啊。对，你知道青岛还有一场二场的区别吗？我看菜单了太崩溃了，一场比二场贵2块钱，是吗？对，要不咱俩喝啤酒去吧。对呀、啊、你坐在消费一会儿吧，我看着太馋了。201撤单，201撤单啊！姐又要给我们派活了。但凡烧烤好看一点，我早回家干烧烤了。是不是没有人给我们打分是吧？因为大家吃饭也没有打分的习惯，好像。太累了，不好干。来不来，陈哥？你俩干嘛的？送快递。累吗？累啊，我要到处跑啊。我是不没出门，我就在快递站里，我收了好多件。我看你挺轻松的。我那边我一送第一单我就打错电话了。喂，你好，是于琦先生吗？不是啊，你稍等啊。你看啊，原来是打成了寄件的电话，要打收件人的电话。太弱智了。原来要打收件人。关键而且就是你找地儿挺麻烦，因为不熟嘛，而且很傻，就是也忘了使用导航这一工具。完全傻了，全忘了。对啊，那就生问，突然进入原始社会了。我就走着走着突然想，对啊，有个导航啊。拿出手机导，接下来就方便多了。太，而且那个哎呀是有点弱智啊。嗯。那个脱口秀这个行业真的是拯救了很多人。你想想这帮人干啥去？只会做最基本的，你那别的也不会。对，你俩干嘛的？我们是做服务员，在饭店。服务员啊，就是累，没别的。点菜的时候非常紧张，你就提笔忘字，然后在那辣我都不会写了，你说要微辣啊辣啊，可难了。那肯定凑不够200多个吧？我们好像50多行吗？是是是，我俩一共就一个。你俩呀、啊、你比如智胜这种发际线很高的，他就会能用一个方法让你完全看不出来。我的妈呀，我突然想试一试了。他是能贴的，他能贴住发片。我现在出去录节目开始给我上发片了。杨闷早就上发片了。这个不需要比。杨哥你为啥需要发片？因为他掉头发。这个山城小丽群第一个置顶第一个视频就是边给那个顾客做头发边说，你这是模仿徐志胜吗？还真的挺像的。那在哪里剪的？这么就在路边边剪。你在模仿徐志胜吗？他把我做成我。真的。他能把我们每个人都做成智胜吗？不是，人家是做好看。那有啥？那行吧，那应该他应该对我很有兴趣。还有就是最重要的是我们谁去，我们谁要上。我上吧，我上吧，因为我有很多这方面的经验。对，你是真干过？真干过，真干过。广智定了，广智单捞一段透秀，剩下的就有可能是。可以，我没想弄一个三个人的。三人漫才江，就是他吐槽我和杨哥俩人。三人漫才，杨立庞。在这里边，蒙恩有可能是装傻，有可能是吐槽，也有可能是一个脱口秀演员。对，就是怎么都有你。行，那咱接着想开场。开场，你们开场已经跳舞、走秀都用过了，都用了。那还有啥呀？那不就是。有没有啥跟服务比较能搭上的表演形式？弄一个篝火晚会啊。哎，我觉得挺好。哎，至少每一个人出一个节目，我觉得会比较有意思。